绘制洗衣机。本小节将详细介绍滚筒洗衣机的绘制方法。首先，绘制洗衣机的外观轮廓。单击工具栏上的矩形按钮，绘制一个尺寸为500乘以800的矩形。单击工具栏上的偏移按钮，将矩形向内偏移20。单击工具栏上的直线按钮，绘制顶部操作面板轮廓和底部造型轮廓。单击工具栏上的矩形按钮，绘制洗衣机操作按钮。选择修改阵列命令，打开阵列对话框，设置方式为矩形阵列，设置行数为1，列数为7，列偏移为37。单击选择对象按钮，回到绘图界面，选择矩形，按空格键返回阵列对话框，单击确定按钮，得到阵列结果。单击工具栏上的绘制圆按钮，在洗衣机中间部位绘制4个同心圆。形成洗衣机滚筒图形。洗衣机造型绘制完成。